就准备点到鞠躬，坤到鞠躬，请坐下。各位点文书，各位领员、各位副领员、各位组长，诸位前台的，大家午安。元文书午安。早后一波已经过去啊，进入到下半段，下晡时段。下晡时段当然第一课对咱的乐理，是长歌，无就是国乐。因为下晡这1点钟呢，是伫这个开班的当中最难熬的1个小时，因为1点钟大家拢会爱困，这人的生理状态，所以伫排课的当中呢，就有一个较轻松的，较轻松是唱歌10几分，道理若讲是10几分，虽然是讲较轻松，嘛是搁咧听道理，所以有时啊，伫道场上，咱听咧讲东江天文殊定。天文殊定，事实上讲起来，老母讲道落来，道有形有相。道在咱的自身，咱有不离有。就讲咱身躯有道，但是咱做出来呢，往往拢离道。咱身躯有地位，但是咱做出来呢，往往拢无地位。所以道有形有相。那么有形有相，历代祖师因安尼一代一代心法。相信落来，这个心法相信落来，相信落来了，心法又搁是无法，心外无法，一切心一切法回归到倒来拢伫心，心又搁有形无相，所以入到道场，咱讲东瞻天文殊定，感受那像话，感受着足弱，很薄弱。道场到底互咱的是互咱啥货？咱来道场究竟又搁得到啥货？又搁学到啥货？实际上，道场真正最频繁的，就是讲道理。讲道理了以外，还是讲道理。当然有人讲，就爱有人听；有人听，就爱有人讲。所以讲要听，目的就是要互咱真正会当伫咱自身。找回道，如何？互咱知影讲咱自身有道、知道，如何？伫咱的娱乐市中，咱的行为、咱的家庭、咱的社会、咱的环境因缘，拢用道去咧用。当咱目睭开去了后，原来回归到道，这是道场的宗旨，嘛是过去历代祖师放心下世的一代事经验。简单讲，就是要甲咱众生的知见签入条约，如何转到当来，甲咱佛的知见开出来，所以叫做开佛的知见。这段过程伊是真辛苦的。有人咧讲，过去的前人者，过去的祖师咧讲，天下间唯有修道这条路上困难行，因为这内底有真悬的赞处，有真深的赞处。所以悬深，事实上，早后咱这个宣讲师有讲，道理无深浅。因什么人议论深浅？因咱人的境界议论深浅。捌的人讲迄无困难，毋捌的人讲迄足困难的。我过去捌听时常听学生安尼讲，考出来讲，爸妈剩的家长，还是伊的朋友讲，敢好考啊？有较歹考的，我拢毋捌。我拢袂晓写，即摆去问着迄落会晓读的，迄讲敢好考啊？还好啦，差不多大概95分啦，应该会使啦。袂晓的讲足困难的，会晓的讲还好，简单安尼。简单交困难对对来，毋是伫外口的地，是伫咱内底。咱搁换一个角度比倒来讲，1万到底有济还少？伫咱的眼光咧看1万应该算足济啦吼，但是伫遐大好野人，伫遐大胆的咧看1万济还少，无济啦，差不多像咱咧开迄100几块的蓝山的安尼尔啦，
安尼到底是济还少？是悬还深？是浅还是低？这毋是伫外口，是伫咱内在。啊，所以学法研究来到道场，讲师所讲的是讲师伊准备出来心得，无代表是咱的。讲师所讲出来心得，嘛无代表伊已经做到安尼。因为咱即大家知影，先修后入，毋比过去祖师开悟出来了才说法，说通心亦通，安尼伊出来说法，逐项拢讲甲到，做甲到。找无死角，找无问题，找无毛病。毋过咱伫真诶，火体修行，火体修行，上天作慈悲，互咱伫即个方便法、方便内底开方便法门。啊，咱人知影，过去做兵军中诶班长常咧讲一句话：不要给你方便，你当作随便。互咱愈方便，啊，咱伫即个方便当中，咱诶心就愈丰裕。因为无人咧甲咱要求，无人咧甲咱鞭策，无人咧甲咱责备，嘛无人敢甲咱责骂。事在咱，你想要困就困，想要讲话就讲话，要来就来，要出去就出去。道场的道规道纪虽然袂使安尼，但是前辈者毋敢甲咱讲，行，咱规身躯拢空金仔粉的袂往前，按金仔粉的，互你拢袂往前，往落来起家己袂使。所以前辈者讲起来无啦，只是会当讲，要甲咱讲话啦，巧足真细面，对迄个所在讲话，互咱袂感觉到疼，袂感觉到艰苦，抑佫会想要欢喜心去修。但是安尼落呢，有可能拢一句话讲的，如同不一样。有讲交无讲，差无偌济。要讲，咱是讲要讲囡仔。啊，尻川皮佫甲租一个台面，甲租落才来甲讲。互伊知影我咧甲你讲，但是就袂听。讲这结束我讲歹做。啊，囡仔啊讲咧袂听，也有要紧。啊，所以伫修道的当中，实际上法修道倒来拢伫咱自身，拢伫咱自身。为什么大家爱遮尔辛苦？一日爱花费遐尔济时间，今仔日咱只爱若拢甲化做动力，化做热力，今仔日会当产生偌济。会当产生偌济即款利益出来，但是今仔日大家，甲咱的动力、甲咱的劳力、甲咱一切放下，点点来伫遐济。讲师真辛苦，不然5月前，哦，就安尼一直准备了来，搁来培训了来，袂使搁删减甲正体讲的，就讲以目前来感觉讲安尼上好的，伊无看无。但是咱所接受10年的，学校是安尼感想。可比讲上天是一个啥货？是一间大间公司。啊，咱要来甲上天做这个工课，要来甲做工课，大工要来领钱，咱看做行公了完嘛。哦，啊，一间公司啥物啊？今仔日有生意要互咱摕，有即个加工的即款工课，互咱摕转去做，啊，逐个有来。啊，有来咧，有去看看，牵手搁倒去，无早半项，无早半项啦，就是讲啊来到讲你的啊。我都爱困我的，无啥物毋对。用上低角度甲看起，讲有来比无来较好。用上低角度、上低标准要求，讲有来比无来较好。啊，经理有顺过了，一边叫、两边叫、三边叫，有时啊叫一边人就歹势去甲恁叫啊。啊，经营顺过了，啊一边过就歹势去甲恁叫。哦，来遮有来比无来较好，但是来遮的目的煞总啊无，不通手搁倒转去。啊话呢，有来遮真认真款，迄人也好，迄人也好，迄人也好，全部拢款转来，啊款转去，款遮转去要创啥货？要做你吼，啊款转去，款我平日边仔无用通做，平日倒迄落个是，迄落平日厝边无，要看做咱的表边，无时间拢无时间通甲做。等到后日人咧验收回时阵，咱无回人包。啊，后日来讲我一规新会倒，就是讲道理听，啊结果转来无咧修，无咧做，无咧学。讲我咧听就是咧学啊，咧听是咧学是一个初步尔，真正爱学底了爱学行，这是真正。那么行内底才佫分级数，有诶客当然足认真做，做了到来新品无好，到来新品有下有中有上。
哦，咱即发做伙加工就知影，迄其他人安尼验货呢，验货验去家人怎要甲恁收呢？无去家安怎拍倒转去呢？敢是安尼？咱只分到伫家庭内底做加工，还是公司做公司的工作，这本来就是安尼啊。啊，所以入到道场落来了后，咱头安尼才参班，大家拢等于有，某个人囝有出无有，某个人有来无有，但是实际上1日、2日、3日、4日，甲头先讲师讲的，一本机、一个图，一撮一规，迄是点点滴滴的累积呢。由这个点点滴滴的累积，当咱时间久了，迄个功力、迄个功夫正一起来。但是咱真大概上拢伫这点点滴滴当中真发达，因为咱无去了解到恁内底的理，啊，所以讲起来我有时安尼感想。师尊过去定咧讲一句话，讲毋通入宝山空，毋通入宝山空手机会。啊，空手机会后尾仔只是家己后悔，只是家己怨恨，只是家己懊恼，只是安尼尔哦。所以今仔即首歌呢，吼，咱合唱团要唱即首歌，要和咱大家共同分享即首歌，是师尊济公大佛的资文，调也是相思海，时常咧想人，变相思上艰苦。啊，真诶，相思就讲相思嘛，就讲我咧想你，或者是你咧想我嘛。啊，为什么会相思？就是会当想会着，啊安怎看袂着，无法度来相助，无言相助，啊所以一直咧想，啊师尊是一直咧想咱啦。诸天神圣、诸佛菩萨一直咧想咱，想咱要创啥？因为咱拢是一宝之主，一师之道。历劫以来，轮回伫六道当中，轮回伫六道当中，无间断的轮回，将来毋捌等于存过，将来毋捌叫咱遐个，叫咱老母娘，叫咱遐个诸佛菩萨，大家见过，继续伫六道轮回，所以产生因相思，想咱啦，毋是咱咧想，是伊咧想咱，哦，啊，所以伫即首歌名。啊，做入境刻苦学佛作，这足简单。画作笔，伫即个道歌内底，意思咧讲，二明嘛，讲要学佛作是咱的目标，是咱的宗旨。但是要学佛作内底一定有入境。要学佛作就是刻，刻验才会当作心，刻验了咱才会当心修，以后才成，才会当明。这也是过程。啊，所以入境中爱克服、克服万难，克就是讲去自己一切的这款欲望，一切的思维，一拢为着成佛做主为出发点。叫做见无所第一句话讲来讲，为愿作为求作佛，不求离佛，足简单，简单扼要，简单搁直接。啊，所以你克服，咱甲想咧，足侪问题呢，足侪问题。哦，咱出去咧方心含同心咧讲，啊，迄话我都无兴趣，我无兴趣啦。听道理无啥物人有兴趣，真正有影。要若兴趣的呢，互我做咱甲做一个分享。咱逐个拢规囡仔行来，行过来。囡仔你若讲读册你较有兴趣，还佚佗较有兴趣？咱甲做一个问卷调查，100个内底可能98个会甲恁了佚佗，你相信无？讲读册较好，读册你较有兴趣，还看电视你较有兴趣？100个98个猫，咱毋敢讲100%啊，100个绝对有90%以上猫讲佚佗你较有兴趣。啊，咱是大人安尼敢无足普遍的呢吼？敢无足违反人性的呢？是安怎伊着兴趣要佚佗，咱偏偏叫伊爱来读册？哦，是安怎咱甲思考者？啊，即摆咱搁想，若做互咱大人佚佗，你较有兴趣，还做韩国你较有兴趣？互咱选啦，咱即摆咱拢大人啦吼，佚佗较有兴趣，还做韩国较有兴趣？哦，大家嘛爱佚佗，啊是安怎要做？世间足好应用的，我毋是咧爱做，我咧爱钱尔咧。哦，我毋是爱做，我是爱钱的。啊，爱钱你不你爱克服啊！今仔日公司叫你几点来，你爱几点来套红包，你就使日都赖床在闭门成面啊！
寒天面积袂迄寒死死面积袂迄摕衫无穿的，我都摆起来吹照常处理啊。哦，我爸爸较早咧讲的透中豆，安尼摇着水小粉，顶完顶尖下拍，挂做顶尖下拍，哦顶拍下尖安尼，嘛照常爱做。寒天咧安尼手剁堆水内，安尼干甲下干甲下饭，嘛是布衫嘛是爱寒的，嘛是爱吸风的。啊，当时伊爱做，无人爱做啦吼。若爱做，迄就真正无简单啊。伊敢有兴趣？无兴趣。啊，无兴趣，为什么要去做？所以世间兴趣就是咱的欲望。随着欲望咧行，兴趣当中伊足兴趣的，随着欲望咧行。但是修道无啥物人有兴趣，有兴趣的都佛菩萨。伊落来敢无相共，足奇怪。因为伊对西方来，伊生生世世拢咧修道，所以来到世间，一切人克服袂过，人挡袂过，人上远的，伊全部拢有法度，非常的无简单。哦，啊，所以学校嘛，一寡会天天读册会克服的，读册真艰苦呢。迄真正歹，看咧考高考哦，爱看咧到高中咧考大学的哦，咱过日咧讲一句话，内底若是个囡仔咧考，读到高中3年，要考大学规定，咱上偌年啊？非常的艰苦咧，啊，所以入境修道一定爱入境。今仔日早要坐教营，其实嘛是一种入境啊。什么叫做入境？交咱普通时的生活无相共啦，敢是安尼？交咱平常时的做事无相共啦。而且来就是听有听无，伫遐坐到班开始坐到班煞，内心一定伫遐无耐烦啦，一定伫遐安住袂落，一定伫遐克服袂落啊。爱困是一直来啊。我问你，现在拄的照常分，哦，你若讲讲师咧讲无甲听都袂使，嘛有一寡人才咧讲，当时咧讲，咱讲师准备甲遐尼辛苦，也咱坐伫遐拄好，我想要做歹势，但是咧认真甲听，就偏偏你就想要困，好，迄感觉，即款感觉偌艰苦咧，要困也毋去，要听也毋去咧，安尼。哦，迄话是靠感受啊，话讲伊会听，我会去，我会困，我爱要安怎就要安怎。哦，当然这是个人的心态，但是总是讲咱会晓克服，代表咱境界在提升。困难才行会过吼，咱来甲看内底的歌词。因缘果报相牵甜，心愿事难移。悲欢离合难如意，条路有了时，有了时，有了时，有了时啊！人生毋通袂落去。这句咧看有够白，非常的白，字嘛足浅白，人送互念的就过啊。但是若认真要甲探讨内底的意境，可能咱3-4年遐拼袂起。敢若伫第一句讲因缘果报相牵甜，咱就头拢袂开啊。有因一定有缘，有缘果报就来。这在咧甲讲内底讲一份真理内底。种子就是一定因有生机种落，才开始缘，水互伊，为互伊，伊才开始会结果报。种子这份生机若无去，水互伊，为互伊，阳光互伊，伊袂开花结果，伊嘛袂成长，因为伊无因，缘互伊袂成熟。种子伫遮甲放伊拖来，缘无互伊。即粒种子是有生机的，但是甲放伫土啊，甲定伫红土顶，甲放伫仓库，即粒种子无缘，伊袂生根，袂开花，袂结果。安尼叫做因缘。咱因交缘是两项，如何结到果报？果报来讲已经成果啊，才达到伊的果报的结果。安尼这多3个阶段。要咱进修行，咱有佛因。如何要来种佛缘？来道场结这个佛缘，如何要希望结佛果？毋过换一个面来讲，咱佛魔当天，咱内底有魔因，魔因进整个社会环境拢魔缘咧甲咱有，啊魔缘咧甲咱有咧到地呢，结魔的果。真，比如讲，种10万二，4个人10拢分10万互伊。4个人讲10万哦，一个伊足爱大缴的，伊摕着这10万，伊安怎想？交本来啊，会使搁来大来车订一个啊。等下了后呢，就去交紧去，啊交紧一个挂了就输，哦，
赢就总欢喜的，赢迄个搁博甲输10赌9输嘛总是有赢是短时间咧赢来搁输到尾啊去甲地下钱装少钱，输到尾安怎样？走咯，不管是人咧叫，有时啊就咱讲叫国家国手，这疫情的因，伊有即个主因跋表的阵，伊原就是规教场来看，伊就结即个教的果报。即个人爱啉烧酒，10万块互伊酒本，即个酒本过来啊，开始三五好友个酒人过啉嘛，好搭，钱足辛苦赚啊，伫遐你伫啉，当你啉袂落啊，讲好搭，无啉你看我无去，钱要讲去请人，安尼互人顶起着。啉酒，斟一个酒醉了后，才搁车开个，逐个倒来徛来车好啊，风浪也好，浪人也好。家己受伤也好，弄别人受伤也好，总是爱了钱，若弄死人。像迄歌星啊，弄死人赔你到底赔偌济钱？毋是钱赔煞就准多尔，内心永远的一个痛。对方也痛，咱也痛。伊有啉酒的因，如何10万的盐，互伊了，开始找这盐，爱用得。报报来，讲通话卖呢，有得话卖，毋是逐个会，但是无拄着，还袂果报，还袂到。这10万若是一个讲伊着足爱去找，讲足爱人细小，讲无足爱去安尼去花天酒地去找遐有诶无诶，伊有了这钱摕着了，伊就得迄个果。若这个钱呢，讲话即个人伊着安分守己，伊着足够足照顾家庭，足照顾某囝，这个钱讲安尼，佫会当安顿家庭啊。佫会当互囡仔栽培囡仔读册啊，安尼后日即个家庭和乐，囡仔栽培较深好。这就是因缘果报的牵连，牵就是讲，咱像主人要做钓鱼仔，用钓竿绑一条丝线包一个钓鱼仔正内底包一个钩这钩内底绑钓鱼，绑大本大平咧流水啊，你鱼仔遐游，伊来牵啊呢。钓你来牵啊，当等你去甲包着了就挂起，甜。当等你去互牵来了，爱甜就是爱拔的。鱼仔若叫钓，你看安怎样？钓过安怎？就输在咱读书在咱台啊，要煎要煮要腌要啥要拍干，拢输在咱安尼。咱若去互因缘果报去结恶因恶缘恶果，去互迄因缘恶因缘牵着了后，去互发掉，发拢袂开啊。咱看做啥？业报，所以世间常咧讲一句话，唔通拼好，唔通拼好买，爱拼命得。意思来讲，真正爱即个因爱种好因。咱过去的因果报体就已经来到遮，众生讲咯，钱爱认真读，爱读拼读，买好业一定爱认真读，认真读无一定好业。要读册一定爱认真读。认真读无一定读有册，我读讲安尼读像足奇怪，叫咱要去道场咧讲要修一定爱食菜，但是食菜无一定；要生活爱食菜，但是食菜无一定生活。内底有牵涉伊主因，读较歹的你安怎排就无法度，搁请教授来排就无法度，读较歹。读法若好，伊认真读，请教老师来教，伊就出色啊。有福报的人，因若好，缘来伊就成就啊。有福报的人，伊认真拍拼就好了；无福报，你搁拼是无好钱。咱真咧修行嘛，赶紧要搁做善因。伫即个业报体内底，赶紧业报体啥放入边啊？好业善，遐做业报体放入边啊？无关系，有道有赶紧善因搁订正落，根基类事相。根气一世一世，咱正就是开始去讲迄个修咱的根气，咱正就是咧做咱的福报，好遐固定着的。咱来讲世间，咱讲无去正到剩出来袂长人比人比死人真正有影。有人一工赚的钱，咱就一世人赚袂起来；有人一个月赚的钱，咱一世人赚袂起来；有人一当赚的钱，咱一世人赚袂起来。讲敢有影咧？真正有影啦，我无骗人啦。咱常常咧比喻，真咱台湾上像是啥？台湾之光，讲做王建民这份都可能较无兴趣啦，天都无足侪兴趣的啦。台湾之光王建民，
今年400万的美金薪水啊，互咱台票1亿2000万，税金扣下，我听阮后生咧讲，这我无研究，讲还阁7000几万啊，7000几万一档啊，还阁7000几万啊，实客的啦。哦，咱凊食头路像吼，安尼甲看，即款大学生吼，爱讲博士、硕士的吼，凊食头路一个月若趁10万，就算足够的啊吼，就足悬的啊吼，一个月趁10万，一档趁偌济？12万。哦，100就102万啦吼，一个月趁10万，一档趁102万啦。啊，若10档呢，趁12万啦；30档趁3600万啦。啊，30档爱退休啊无？啊，爱退休啊嘛吼，佮加挂互伊啦，奖金个领领，退休金个领领，佮3600万，咱佮加1400万，互伊趁5000万啦，啊，佮拼一世人啊。大学甲博士，安尼拼一世人，拄好趁一个5000万，啊，人一档就趁7000多万。啊，若世间人咧就讲，若真正用世间的比较心，我讲趁人咧活。哦，咱咧讲的，啊，这人过去咱前来因自然时间到迄个盐胳膊体就走出来。啊，咱这毋是，咱这拢伫即个高尚咧追求，毋知影讲伫因地咧做功夫，毋知。啊，修道先生甲咱讲，师尊甲咱讲，要真正转变咱的命运，要去掉咱的脾气，改掉咱的毛病，到最高的境界，当互咱超生了事了，基础轮回，这咱良心咧做。把这个代志当作马马虎虎，伊趁钱栽培囡仔，毋是讲毋对哦，大家拢足拍拼，大家拢足拍拼。会记得大学细汉的时阵，讲细汉，大学管理囡仔细汉的时阵，要考试，要招去道场，莫甲大学讲，我知要考试，我明仔载要考试，啊你会读袂？我慢慢啦，读了好无歹啦，啊若歹，多差2点钟啦，来啦。来道场啦，无差2点钟，假是袂读，无差2点钟啦。啊，若会读的，会读不够，会读不劲，嘛无差2点钟。普通时啊，拢浪费掉去啊。道场外有只有一片班，啊，咱娱乐时中拢是为着世间这个知识，为着生存，为着生活，开始全部的生命时间拢落去迄内底。毋是讲毋对，无道通修安尼正确，有道通修安尼咱的作为，众生轻犯，咱富贵，咱无尊重，就是咱的意见全无怪。咱的认知全无怪，甚至咱知影了，咱的作为咱做无出来，当下的决定念，咱决定无出来，啊，就是转念处，咱全无怪，一档、2档、3档安尼过，我们依故如此。啊，所以心愿思难移，在世间你的心愿对象，大家的心愿，大家有想要好业无？有。有好业无？无。大家希望讲竞赛较出色的，竞赛有出色无？无。大家希望讲后生着较出色的，啊有管理的义无？无。查某囝讲生着讲原来讲希望生后生查某囝，啊有下咱的义无？家己安讲希望安怎拄安怎，啊有下咱的义无？大家就咧怨。心愿书，咱来到世间去互因缘，果无牵甜了，你的心愿10项。第9项拢叫你做，拢叫咱做对头。这真可怕。但是咱伫咧内底拼到欢喜家，吼，所以离欢离合但如意，交拢了世间嘛，世尊咱定下2字义定义啊，是啥？无常、无常。给我们下了一个很深的定义，无常。但是咱伫这个无常的当中，咱把这个无常搞来当作平常，啊，大家嘛，啊，无啥物稀奇，没有什么稀奇古怪啦。啊，毋是我咧死命，大嘛咧死；啊，毋是我咧杀命，大嘛咧杀；啊，毋是我咧撞命，大嘛拢咧撞。第二，啊，毋是我咧大命，大家嘛拢咧去。啊，这个无常当作是平常，但是师尊甲咱讲，咱爱伫无常中去体会真相，咱这点咱转袂过来。咱怎啊把无常当作是平常，马马虎虎啊，清清彩彩。哪像咱会当外8、2、3千袂烧工，就要修行我有用的，就要修行等我安怎个，等我囡仔安怎个。无了解道理的，伊安尼应该。亲口述说了后，证明讲捌道理了后，师尊甲咱讲，伊是希望看咱大家都开班啦。啊，咱甲思考，咱重新定义班规班。
咱第一个班到底几班？啊，咱去用伫趁钱，用伫